经常干20吨活的兄弟们，是不是都有一样的烦恼？有劲的车太费油，省油的车干重活又没有力气。这台 DX210就刚刚好，潍柴发动机不用额外加尿素，动力完全够用。臂架加厚很抗造，压反应也很灵敏，挖土打破碎也很顺手。它还有智能动力调节，轻活重活自动匹配功率，长期跑工地，细细算下来，油费能省下一大笔。出门干工程，一台方方面面都省心耐用的机子，真的很难得。